糟糕糟糕 ，Oh my god！ 老詹40加赢球的魔法失灵了。今日老詹全场比赛46分8个篮板7个助攻2个抢断1个盖帽，全场比赛命中9记3分，就是这样的一个表现，并且就这比赛还没有打完就拿出了这样一个表现。很遗憾这场比赛我们输掉了。你很难想象当你的当家核心拿出46分加7个助攻这样表现的时候，球队竟然还落后18分，可想而知我们跟快船之间的差距究竟有多大。事实证明啊，有威少的快船确实还是强的。今天这场比赛在威少的带领之下，快船顺利的收下比赛。上半场比赛快船以 65% 的三分命中率命中15记三分，瞬间把湖人打花掉了。第三节比赛靠着老头一波流的攻势把比分给追回来了。最终威少还是出手了。威少连续三个回合接管比赛，瞬间带走比赛，让你老詹今天46分加7个助攻的表现一切都成为泡影，让你再次成为里程碑。这场比赛老詹打破了两项记录，第一项记录面对全联盟所有球队30支球队砍下40加的表现，第二项记录个人三分最高以前是8个，今天来到了9个。但是你说这都没有用，我少爷会出手的。其实湖人今天能输快船我并不意外，主要咱看的还是过程，因为本身我们之间就是有差距，但是我们是怎么输的，如何输的比赛这很重要。这场比赛打完之后，我说实话很有可能内部会有一定的矛盾产生，赛后有新闻报道说施罗德和威少之间也是有一些争吵，老詹也是坐在场下面无表情生无可恋的那种样。其实这场比赛输球也不见得是坏事，我们刚刚做了一笔交易，并且佩林卡也明确的表示了我们的交易并没有结束。说到根上还是威少，如果有合适的交易，威少搭上两个首轮，湖人一定会做这个交易。这场比赛我觉得是足以让湖人管理层更加下定决心交易威少的一场比赛。我个人现在有一个交易方案的设想跟大家提一提。首先呢，用威少加一个首轮换取活塞的博扬，然后得到一个2000万的特例，然后再拿这个2000万的特例再加一个首轮去换取猛龙的特伦特。如果这笔交易能达成，我觉得湖人会有一个质的飞跃。至于说这笔交易的一些细节以及为什么对方会同意，我们晚上可以直播间聊一聊。就说这么多吧，晚上9点直播。最后呢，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